寒色时节见落雨，迄个内转屋如果开始漏水，故所立志做建筑师，爱起个好的屋嘅本路卡人黑。张马水更加是系个有名嘅水中花艺术家，一摆做雕塑嘅时节，油漆跌落到水度，启发了张马水用水来画图嘅想法。伊吞颜料倒入水度。比谈论水温、自然流通变化出个优美嘅图形，也画个梦幻又梦又神秘感，个有质感嘅风格。不过因为是拍的个10多年来，能完成了8个幅嘅作品。不过豆腐如系投入无意嘅，无法透过做出同样嘅天意状嘅。李总图呢，等下去西藏、个新疆，去旅游同去当地的学生的翕相，进来完成李总图。其实呢，李总图呢，唔系讲走几个相片，同相款安尼画，侬加入其他想法，有一个变化，安尼图上有一个闪亮的。蓝色系列的东西就是讲，有云、有远山，有树、有沙体、有水，另外的东西就是讲，你要创意、你要思维、用水，变个你要手都不停你脑部的思想，来创作个东西。显然饱富的色彩，自然流通的线条，丰富多变的层次。张马水的画总是充满梦幻，看得出有无限的想象空间。对冇求肉嘅角度来看，前卫却冇求肉；韩国冇路人用白人本看来看，都做得高兴热炸世界。每一个素材拢系一个景，像那图咁款，里面切片的，里面嘛一种图；你用切片的，一片一种图；下尾切片上尾嘛一种图。张马水的画唔但从来看，你下背上的底，两条笔圈，层次深浅，拿线条形容白人画出来嘅。老挑过嘅色料，天天耳朵都水流度，必须下强嘅色料都用加出泡起来，自然散开。睇你水圈流通出优美图形。看两个字的亲讲按不我不记变化，我比变化的时候，我用两个呢，其实不挺通的，你看。我描绘的大自然呢，还是没描绘它的躯壳，描绘它的内涵，把这个内涵的那种就是跟感觉什么东西最美，就是大自然的最美的东西。像两个用什么画摸出来的。无法度做天意状嘅。干啲色料就睇住切，用锋利也係用手來挑戰圖形，除了足夠未做得係畫圖嘅工具。你看呢颜色的变渐层，两比较淡颜色，慢慢卡清，它的变化。大自然很多云彩就起码你变过了。在你老发布不用到水调度，天天我挑战回个高老新鲜嘅色料溜起来，就变做了这么水贴片嘅水度发作。就像做衣服裁剪一样，可以把它剪掉。这可能可以做2张。另外你看，慢慢拿起来拿起来，水都要流撇，水流撇的。加个肌理呢，跟盐都发布上，你看来给它自然形成的肌理。自然的高级，出现想都想唔到的效果。精彩的水图画图，从系表演技术上都唔想人看。困难的讲，冇法度去控制，
去市价都流通，无法度讲哦，无着阮骗无着阮骗，无着你就无法度的。失败率呢，差不多10桩啊，差不多1桩、2桩、3桩，啊无成功就脱手啊。因为东北失败，10多年来常完成的8个部作品，不过大部都是微世界，构造也做唔出。本单的制作建筑世界展码时，第一摆做雕塑的高长度，如此5度好地到水调度，除按钮佢上到会用水来画图，是排了5地嘅多摆，总算成功深度方法。下先前的建筑内涂改理论，未为建画图路打了基础。因为呢，学建筑含你们画图呢，有关个力学、结构学。透视，一种图人家感觉有透视感。你种图可能爱有强啊，有热啊，有较热的东西，你不易看到个图拢有一个层次感，那亲有帮助。19岁从上台北到建设公司上班，因为发掉的种皮肤，受到日本华侨人客的肯定。冇想到，佢出按钮对建筑师变做了画家。佢带去日本呢，某1礼拜就打电话帮我，哦，人图都买皮咧，我挨个安部还是所以唔会落教。真讲，迄冇想到，挨只画个图永远爱的。大自然系这么世界灵感来源，建摆系讲多到问题，佢从慢难去了挑选自家。佢讲大自然千变万化，佢自然有容唔睇嘅题材。按照有个写实的地，你把抽象，去底部镜头很丰富的东西，有个内涵的，按照象征性的个东西来讲，你一看呢，今天的山唔系山安呢，你的山是它创造出来的。这么实业法，下水度就大人抽象，穷山就唔系山，穷水就唔系水。看嚟下人想思考，木生动词才介才能强入嘅线条行，伫大只空间度，自家解图咧，自家想象。